你是不是曾经随手乱丢用完的吸管、塑胶袋、免洗餐具呢？这些东西很可能流向海洋，甚至被鱼类、鸟类给吃下肚。志工们演出净滩行动剧，呼吁民众爱护海洋生态。我们常常短时间为了便利，可能你到楼下买一个早餐，买一个宵夜，好，然后带回家，可能就几分钟的时间而已，它的便利性。可是呢，它产生的危害是那么的长远。为了把干净的空间还给沙滩，新北市环保局9月24号将在全市9区沙滩同步举办净滩活动。民间厂商更签下海滩认养合约书，号召民众守护海滩，从不拿塑胶袋开始。我们会先从观察或是学习相关的公益团体，长期在春季跟秋季在做净滩这些活动，我们会先来做学习。大概有70%哈。是这个我们所使用的一次性塑胶袋，或是免洗餐具、吸管等等啊，这些不可这个腐蚀的东西哈、啊，所以进到海洋，其实对海洋的生态冲击非常的大。这次最大场的净滩活动是在共寮盐寮海滨公园海滩。当天早上，各处净滩大约从上午9点半持续到中午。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带着出棉手套前往参加，用实际的行动为环保尽一份心力。凯擘大台北社会新闻，张云飞采访报道。